厨师阿东龙少。好了，来了啊！哎，来了。现在来到牛头牌的直播间了。哦，龙少好。介绍做牛头牌的东西，对吧？OK， 大家下午好啊！来，下午好。打三个下午好来先。好，会打字的打个下午好来。会打字吗？哈，应该都会吧。哦，现场呢，应该很多都是我们啊原有已经有进过来的朋友，对不对？哦，英初讲伦师傅下午好。哎，下午好啊。啊，卢荣麦大家下午好。李来酸大家下午好。Any Light 大家下午好。师傅你好。师傅好，师傅好，一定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虎虎生威啊！你们虎虎生威啊！虽然 COVID 过了了啊，也是要健康一点啦，虎虎生威的，也是要保护健康。对了，那今天是我们准备了三种食材。哇，老师，今天你的帽子很高哎、欸！看到吗？看到，这叫高帽，真的是哦，高级厨师。高帽不是高傲啊！我看到你的衣服有很多 logo 了嘞，老师。我说有什么国家了？为什么有中国？哎，左边是什么 logo？ 老师，哇，这个拿过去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哇，这个衣服是很多个国家的哦。这个是什么 logo？ 老师，哇，这个叫做评审，做评审啊，全世界的哦。哇，老师是做评审的哈、啊，全世界的民族啊，他不是主那个，是做评审那个，厉害吗？要会煮才可以做。OK， 来，我们现在准备是有三道菜，一个是鸡啦，过年一定要的，就是我们的鸡汤啦，一个就是那个鱼啦，一个是猪肉。Oh. OK， 我们有第一道菜就是这个用这个紫砂锅，不是，第一道菜是紫砂锅煮那个鸡的，就是那个叫做啊。心灵鸡汤，甘虫草，甘虫草哦，甘虫草，金虫草哦，这个叫金虫草啊。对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先，哇，这个是什么？金虫草咯，是有人叫虫草花，虫草花，金虫草啊，嗯，金虫草是炖鸡汤啊，我们叫这个金虫草炖鸡汤，等下来跟你解释放什么。OK， 然后第二道菜就是这个，用我们牛头牌的压力锅，压力锅煮那个。旺财就手啊！啊，旺财就手，出手啦！哦、okay, ，出手。第二样、第三样菜就是我们煮这个，就是叫三文鱼。哦，这个是三文鱼头哦。就简单煮的，最后才煮。最后才煮哈、哦。第一样是我们先拿那个猪，先煮那个猪脚啊。猪脚。猪脚是如果你有锅可以炸，但是我们今天用压力锅，不是压力锅，这个叫什么？厨神啊，厨神的。厨神。OK， 厨神去烤一烤。那个猪肉哦，烤一烤那个猪肉，这个是那个猪脚哦，猪脚哦，先把它烤过先。对了，用我们厨神的就不需要用油去炒了哦，对了，是非常方便的。有时你炸了那个油又不懂倒去哪里哦。这样子的放进去是你要按 start， 不是按那个 menu 啊 ？menu 哈、哦、，menu 你要选那个烤的，那个火力啊，火力。OK， 我们烤的。OK， 然后我们就调到去这个温度。温度调去最大火力，对吗？240度。240度哈。调一个分钟，大概烤一个15个分钟。哦，先把它表层烤到有香的味道哈。表面烤。表面烧焦。15个分钟 ，OK， 按烤，等它它就会转动，自动去烤了。如果不会的话，可以看这里啊，都会有注明，什么东西烤多久的，用多少度。这非常方便的，可以做参考的。如果你买了出神。不懂得怎么操作，有给你做参考的图咯。对，而且这个厨神它有6个功能啊，可以选择，是非常方便的。2、3、4、5、6，烤披萨、烤肉丁、烤鸡、烤肉、烤羊。哦，全部都有，所以不用担心你买了不会用哈、哦，非常简单。还可以炒菜的这个东西啊。还可以炒菜哦，哎，非常的方便啊，这一台。非常方便。还有我们烤的时候，我们不要浪费时间，我教你们怎样用砂锅做那个漂亮的。金虫草鸡汤，金虫草鸡汤，来，我们先看一下材料、哦、材料有什么呢？有鸡了，哦，这个鸡大概有个1.5左右，哦 ，OK， 啊 ，1.5 左右啦，嗯，然后有个猪肉，都啊用瘦肉，啊瘦肉它就没有那个油脂，哦，啊，所以是最好的炖出来鸡汤。但是我看到你的这个颜色是已经有飞，啊，我们都飞过水，飞过水哦，给它那个猪的那个外面那层那个有那种。杂质哦，跟它的那个
它的那个血水清理干净，清理干净炖出来它就会清香。那老师，我们飞水要到底要怎样做才是正确的呢？大火飞水，飞了表面那个杂质出完来了，你就把它捞上来就可以了，不要飞到太熟它。哦，飞到太熟它就完全没有味道了。对了，然后这个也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还有准备这个叫做啊，淮山啊，淮山，然后还有龙眼肉、玉竹、肉粽。同埋重筹法啊 ，OK， 就是那么的简单哈。那么简单啊，嗯。那我第一样下的是什么？我们首先就是先把紫砂哈。啊。哇。你们不用开热，直接放也是可以的，炖一个两个多小时啊。好，两个半小时就可以了哦。我把这个鸡停关水啊。对，把鸡放进去先，整只放啊。整只鸡放下去，我们看里面哈，哇。你看啊，我们的鸡放下去哦，我们的紫砂因为它容量很大哦，所以你鸡放了下去呢，还可以放很多的材料下去，没有问题哦，没有问题的哈。瘦肉哈，我们的这个老师为什么不放肥肉，一定要瘦肉呢？肥肉你炖出来它很多油啊，哦，油脂非常多、哦啊。瘦肉它就没有油脂，然后又更甜。哦，它更甜哈、哦，原来还有这样讲究的哦。OK， 那我们放这个。全部放进去了，材料大概这个淮山这有个七八片到 ，OK， 七八片的淮山，然后、这个、龙眼肉大概有20粒，大概20个，给它更甜了，应该哈、啊，肉粽也是给它甜味了，肉粽也是给它，哇，这道汤应该是很滋补了，啊，这个可以滋补用啊，哦，然后睡眠不足的都能吃这个、啊，睡眠不足也是可以喝这一个汤哦，喝这个。然后虫草花放进去，虫草花、啊、如果你觉得买回来怕有点肮脏，你就把它洗一洗水、哦、冲一冲水也是可以的。老师，冲水是清水还是热 水？不要弄的水，清水 啊清的。这个汤炖出来的时候它是金黄色，它还没有炖对金黄色，哇，漂亮的颜色哈、哦！炖出来它整锅都是金黄色的、哦、金黄啊，哇，看到就漂亮。开回去 ，OK， 大概炖啊，那个水的分量是水的分量啊，我们这样打个果啊，你看你有多少人吃？如果你人数不是很多，你要吃它够浓的，你放半锅水哦，哎，一半锅的水，那就放几放些料进去就搞定了。如果人很多的话，就要加多一点料水，放多一点、啊。对了，加多点料水，放多一点 ，OK， 可以了的。那我们接着讲啊，哇。看到很滋补，真的看到都流口水。过年过节我们哈都有一锅汤哦，家里哈喝汤哦，这个真的很滋补的汤哦、啊，睡眠不足也可以喝。对了，一定要喝汤，喝汤可以养颜的啊，养颜啊。翻屋企一定要有啖汤水饮。哎呀，所以这个叫汤水饮。可以汤水。这个是那个牛头牌的是吧？紫砂锅。对，牛头牌紫砂锅是它可以设好那个时间。哦，可以设好那个时间，你要炖多久，它自动关电，然后保温在里面，去关在里面的，嗯，就很方便哦。我们紫砂锅是有两个盖的哈，一个平盖跟一个高盖哈，这样它用意是怎样呢？你只要有两个盖的时候呢，它的水会热倒流，这样子的话，它的那个循环是水就不用担心，哎，我会煲干汤，我的汤会干掉，而且它的那个啊、味道还保存在原汁原味的，它不会越煲越浓，越煲越干水啊。越煲越香，越少水的是啊，这个是刚刚好漂亮的，而且它的功能上呢是有12个功能的，老师哦。对了，你要怎么用它呢？你要按免流，按了免流，按这里。哦 ，OK， 今天我们先按 cancel 先哈，因为刚才呢，因为时间上关系，我们先把它 OK。现在我们就是按到我们的功能 OK， 漏汤的。会英文的人这里方便。啊，就是这样子方便哈。如果你买紫砂锅不懂得用。英文字嘛、哦、我们有一片华语字在旁边的，它12个功能就是对回这一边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买了不会用、哦、那到底这边有什么功能呢？这边呢，因为、啊、它的位置比较远、哦、OK， 所以呢，我稍微跟大家讲一下，它有的煲饭米饭的功能、哦、你可以做成那个阿布盖饭这样的效果都没有问题、啊、它的紫砂呢本身它就是一个很健康的材质、哦、对了，所以呢，它煮出来就原汁原味。煲汤一定要拿紫砂锅煲的，因为它会浓缩在里面、哦，紫砂出来的东西很香。人家喝茶也是用紫砂煲的、啊。对，老师，哦，所以越泡茶越香的。
所以泡汤一定要用紫砂。我家里啊，泡汤也是用紫砂锅。紫砂锅啊，紫砂壶，所以紫砂壶煮茶的时候，是是是是。用汤在紫砂壶啊，它会吸收那个能量，还有它保温啊，去关了啊。而且它本身富含这个矿物质、微量元素哦，然后它还会产生这个远红外线。所以煮出来的茶呢，啊、汤呢，特别的黄滑，特别的香。对啦，就是紫砂的功能就这样子。那牛头牌这个紫砂锅呢，它容量是五个 liter 哈、哦，容量是五个 liter， 所以讲它很够大了的，在家里煲一个大大锅的汤都没有问题的。对，没错，紫砂它本身呢，你看啊，紫砂壶就好了哦，紫砂壶啊，几十块有。几百块一个有，几千过万的都有。那到底它的啊、分别在于哪里？其实就看师傅的手工。对，因为紫砂它本身是泥土。所以有时候你看到它那边点点标志，它是纯手工做的。对对对对对对。今天你用的这一个呢，你买回去的时候，老师刚才都讲了，没有100%啊，可能你买回去的时候呢，它排气洞呢，它会稍微大一点点，或者你买回去会小一点点，都没有关系的，因为这个是有人手来做的。哦，煮肉之前呢，我们先把那个做第二道啊。OK， 我们不用等那个紫砂锅了，那慢慢煲煲好，就是它会响的。OK， 那我们这个做这个第二样东西就是啊，网锤早熟。网锤早熟过来了。我们准备什么食材？哎，给大家看一下食材哈。食材啊，我们猪脚那边烤制了，因为还有一分钟，等一下，我先解释这个。我们用这个食材有这个玉龟。有桂叶啊，玉桂叶啊，香叶啊，然后这个白蔻，白蔻，辣椒，辣椒，桂皮，桂皮，辣椒干，辣椒干，个人喜好啊。这个叫白蔻啊，老师。白蔻对了，白蔻很少用到哦。白蔻是每个人都有用到的哦。你们驾车头晕，全部都是用它的。白蔻哦，对了，他拿来做那个粉油啦。啊，就是用这个来做的。很香的，很香的粉油哦。然后我们还有这个冬菇了，还有冬菇、花菇哈，哇，很漂亮哦，这个很大朵。这个是预先给它蒸泡过哈，已经是软了哈。对了，一定要蒸软啊，蒸个月，给它吸收够水分，给它那个里面那个芯够透啊，够透，然后就可以用了。剪了那个头它，剪了那个头它、啊、就可以备用了。那个头如果你不要丢掉，要用回来，你就拿去煲汤。哦，拿去煲汤也是可以啊，是可以的。花生冬菇丁汤。花生冬菇丁，用紫砂锅煲嘅，紫砂锅就比较更出味了哈。这个西兰花啦，还有我们的西兰花、薄荷绿，然后这个甜豆，甜豆，甜豆，我看到老师你是有做个处理哈，哦，头跟尾拔掉那个丝对吗？旁边那个丝。哦，这样子它吃起来会比较口感更好啊，它不会有丝啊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哎，然后我们这个叫做绍兴酒啊，绍兴酒。哦，然后这个就是混账，混浆，混浆啊，里面有什么？有蚝油，有蚝油、黑酱油噻，蚝油、生抽、生抽、黑油、黑酱油，然后还有那个啊，味，还有那个啊，盐、糖、糖、胡椒粉、胡椒粉啊 ，OK， 哇，很浓缩哦，这个看到哦。没有加水是吗，老师？这个哦，难怪这么浓缩哦。这样子吧。哇，这个看到就好料啊，这个。OK， 然后我们就是放少许的油。OK， 油哦。OK， 油呢，我们就放进我们的这个压力锅里面哈、哦。对了，放压力锅里面，我们开一个 stir fry， stir fry 啊，我们用的。电磁炉呢，就是用这 steel fry 的功能啊， okay, 就是炒 fry, 炒菜的功能。Okay, steel fry， 因为我们现在是要炒嘛，哦。可以了，我们放这个锅中间。哎。好，那我们就爆香这个。哦，爆香我们的材哦、这个、材料哈、哦。材料。材料是刚才我们所讲的那个新香料哈、哦。对了。啊，是爆过新香料对我们有什么啊？煮这道菜有什么帮助吗？它会更香。哦、没有包过是没有用油包过可以这样讲，要包过它、哦、给它包出它的本身的味道出来、哦、用电磁炉呢就是那么的方便、哦、你不用担心啊，你的那个火啊会担心有啊有风吹啦，会影响你的火力啦，还是那些啊你看啊它的烟也比较少的，对你不用担心你的锅会烧到黑黑，你不会干净，你做东西的时候不会忘记你的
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慢慢拿上来，它也哇，不会很讲有香问题哇，啊。很香很香。如果你怕它火太热，你就拿上来了，它不会有问题的。啊，对，就好像我们啊厨房这样子做哦，电磁炉只要你一拿掉，它就去看它听到声音吗？滴滴声，看到它会跑10出来，10等于讲它底下不到东西，它是没有在操作的哦。啊，Elocut 啊，在没有在操作的，这样子你就可以，你不用担心你的东西炒锅炉太大火。对了啊，先啊，包你可上以看两一个下。啊，这样子吧，就是包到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再放回去。哎，它就自己跑来了。对，继续跑，刚才的再哈。放冬菇下去，哇，冬菇也丢下去了，稀稀沙沙。你看那 wok cheese 够哦，wok cheese 够哦。啊，用牛头牌的炊具呢炒东西啊，它的油烟也特别少的，油烟也特别少哦。所以也不用担心，哎呀，我厨房我炒菜啦，炒什么东西啦，油烟，你看啊，虽然你听到那声音，但是油烟是很少。那个冬菇和那个资料，OK，我们拿上来先，拿上来够要放什么？放一点水，哦，放一点水，金门的啊，哇，这下没有问题啊，那早就好了，再给它轻轻的焖一焖，给它冬哇，很菇入一香很些，香，哎呦，果然有炒过的新香料是特别香了哈、哦。那在家里的妈妈很喜欢哦，煮任何东西的时候呢，都拿来爆炒锅啊，原因就是给它更香的哈、对了，我们要把冬菇这轻轻的焖一下，然后就拿上来一点，等那个猪肉好了，我们就拿上来，听到声音吗？OK，好了，我的猪肉来了，现在就是看猪肉先，零零零，看到吗？哦，看到了。零零零了，OK，时间到了，，OK，时间零零到了，零就是时间先到，打我们可以打开开盖。看到我的哇，猪肉看一下。啊。啊，烤箱了了，我们就把那个冬菇拿上来，再回来这边先我哦。要把冬菇拿上来先。哎，冬菇炒香了，闻有点香味了，上来一下先。哇，不要给它太烂是吗，老师？不是，不要给它放下面，放下哦。面是它会粘结冬菇哦，啊。不 OK，漂亮了，就变成了靠一靠二了。可以了，冬菇更漂亮了的。哇。这是正常的炒出来的。因为你放进去是它那个猪肉压着那个冬菇啊，它就压在那底下了。哦，就第一个就不美，不然就烂到完，对哦，的，就不漂亮了哈、哦。然后它整朵漂亮的就放在上面了放上面的猪肉拿出来，哦，猪肉，整个猪脚拿起来，放进去，哇，它就行了。OK，老师，这个猪脚有经过飞水的。这个猪脚不用水，直接烤就可以了直啦。接烤就 OK 哈。啊，看到吗？酱多了啊，我们再放这个啊，一点油。哇，它的料山颜色很漂亮。把你要的味道哈、哦，就放这里。老师没有放蚝油这个哦，有放蚝油，有放一点蚝油生抽吗？哦，黑油，蚝特油别的香哦。蚝油大概我们放一个两汤匙啊。两汤匙蚝油 OK，然了哈，后那个生抽我们放一个一汤匙，啊，黑油放一个一汤匙2:1:1了哈，，OK，然后味道是个人喜好啦，我本身味道我放少许罢了啦，喜欢重口味的可以加重一点的味道啊，我不要浪费那些刚刚倒出去的东西，加点水去加在我们调味料的碗那边，不用浪费掉哈，那调味料。再放哇，马上就上市了。以前做那个猪手的，你们都很要放点黑油炸掉它，给它上色。现在不用，OK，我再放水，那个水要盖过那个猪脚。哦，我们这个是8L的气压锅哦，它是比较高的。所以你呢，不用担心，有时在炒东西，甚至乎你炸东西都可以在里面哈、哦，你不用担心呢，弹到你的到处都是，因为它很高啊。大概盖到这样子，我们就把冬菇放进去啦。放进去，给它放旁边冬菇的封面啦。刚才为什么不放下面？是因为它猪脚重，就把它压下去。我们等它猪脚下来要放冬菇，它就封面的，看吗？封面啦，都会在上面。OK，我们现在就把它压，直接盖上。
它没有水滚之前，你要把它盖上啊，滚了过后盖不上了。OK， 我们要锁到零。放到二，其实不要给它出气啊，快到最大火。大概门设一个timer，这样门设timer啊，这个机还可以设timer啊。对，设一个三十个分钟，来，看这样。啊，来，30分钟。30个分钟啊。来，这边看啊。你按了 timer 呢，就可以 set 时间， set 到你要的时间了哈。它时间到就 automatic cut 电流的。那不要这么短了，25分钟 ，OK， 25分钟不用按它的。其实是看个人喜爱的。如果是我喜欢口感啊，只要它比较软一点，就25分钟。如果是已经 OK 的，其实20分钟我的口感啊，就20分钟就 OK 了。就看到、哦、或者我们先放20分钟啊哈 ，OK， 叫你等下再试到这来，叫他们等下按 timer， 然后就按再按多一次，它就是分钟，对，分钟了啊 ，OK， 我们按一个20分钟，20分钟够吗？20分钟，先试一个20分钟啊，就不用就可以放手了，对，放手他自己那个火涨价涨价没有涨的就可以跑了，哦 ，OK， 现在我们等这个20分钟。其实呢，我们正确的使用啊，这个呢啊，压力锅呢，我们几时开始算时间呢？啊，老师刚才其实25分钟都对的，因为它煮出来呢也是20分钟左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压力锅呢，我们是等到它有气排出来的时候才开始 set 时间，所以一般来讲呢，我们是先给它大火先。大火煮、哦、大火煮到它有冒烟的时候呢，你才开始放时间，这样子你时间是一定准的。对了、哦、时间是一定准的。你是算买那个猪肉，算买那个开始煮的时候那个时间。对，就准了、啊、就准了的。如果是现在它还没有压力蒸汽，代表它里面的东、啊、里面的水分还没有滚完。OK， 所以等到它里面、啊、滚完的时候呢，它的红蒸就会起、哦，红蒸起的时候再等多一下呢，你会看到呢它开始会排气的、哦、OK， 这边呢跟大家讲一下哇很香哇出来了那味道哦。OK， 那压力锅是怎样调整它的压力的呢？如果你是旧款式啊 OK， 他们只能调有压力没有压力吗？我们新款的这个8里德的压力锅呢，它是可以调压力的，你要调一道压力哦、oh, ，OK， 高压力，或者是零没有压力 ，OK， 这边有写零，对啊、哦，都是可以调整的。等下会放到零级的哦。是，所以呢，现在要开始要给它大压力呢，我们首先会给它2道 ，OK，、啊、等到你要泄压的时候呢，我们才会转去1道，最后才去调去零，这样子零的话呢，它就没有压力，哦，它就会啊，你就红针掉下去就可以打开。我们通常这样用的，我们这样用啦，我们是。还有2号是给它压，给它猪肉入味了，压到猪肉够软了，然后就开零煮一下一个5分钟，给它收汁，哦，啊、收汁，收汁一下哈、哦，收汁它就高一点，啊，要给它更浓缩，对了，对，所以我们首先呢，就是要给它二道压力，等到它压力起，哦，它喷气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 set 时间，对啊，所以现在呢是非常的。啊、好用的一台机器来的，对了，这个好用啊，在于我们现代人是这样的闷啊，你要闷一个小时啊，一个小时都不可以，同时、啊、我家里大一点的、啊、一个半了，这个整只闷啊、哦、半小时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现在是这个是半只嘛，你要闷差不多一个小时左右啊、okay， 一个小时左右，如果你有气压锅可能你15分钟到20分钟就搞定，都搞定了，是非常方便、哦、然后还有 你搞定了用这个炉，还有用这锅，他煮好了，他自己 setting 自己停啊，冲个凉回来直接也能吃了。对，不用去看火、啊，非常方便。我们以前还要去看火，哎，他要连下去了，把它调调上来反反它，还要反了。以前现在不用反了，不用反，不用去反了。哦，嗯，现在看这下，我们的红蒸已经起了啊，红蒸起了，等一下呢，它就会排气哦。红蒸起了的时候呢，你看到、啊、我们这个开关也是非常方便的。对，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叫做。Open 这边有 Close 啊吗？哦，开关。那平常呢，红针没有起啊，开关是可以开得到的。红针起了，我看我开啊，开不到了的。这一个也是我们的 Safety 哦。当一个东西压力锅有压力的时候，你绝对打不开的，这个一定要有的哦。不像外面有些可以打开，真的哈、
压力锅要买牛头牌的哦。OK， 牛头牌可以讲是最专业的做这个压力锅哦，东西都要全部很安全才能使用的。所以你看红蒸起了哈，他知道你这个锅有压力，你绝对打不开，你绝对打不开哦。还有最重要的东西呢，是纯白杆做的。对，没错哦，外面的很受热，白杆啊，你全部在受热，传的很均匀啊。一定要用钢的哈、哦，对，所以呢，你要用就是用最好啊，不会热，对对对，看着还是讲话还热，啊，所以是非常方便，不热啊，不热，我刚刚按到这个气候，不热的，你不要按到这个啊，这个红色不能按的、啊，它会热的、啊、这个，对对对，旁边可以按，这里也是可以按，这里也是可以按。啊，这个出口到出盐不能，对，蔓越那边会稍微热一点、啊、哦。对啊。现在它会在开始已经红蒸起，代表它已经滚了。现在它会把它整个锅，哦，整个锅满压力，满到压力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把多余的压力排出来，排出来等于叫做安全啊，看吗？很快的，一下子到了。像你听到那个声音哈、哦，它有吸开始，对吗？代表这个呢，它里面的压力已经满了，现在它把多余的压力排出来。这个时候呢 ，OK， 我们就可以把火力调低一点了。哦，隆重调。哦，不要调整。OK， 直接开到上大灯。啊，直接开这个，直接按20分钟。对对对。OK， 现在我们就煮了那一个，有了不用直接按了，那刚才那个可以。可以啊。啊，可以。刚才16分钟了吗？啊。OK， 大姐，等下再煮一个，我们再调一个，等它这个气色压热压一个六分钟，先压一个六分钟的。哦。啊，多才。哦 ，OK， 先给他一个六分钟，先给他暖了，然后要加东西吗？老师是？等下我要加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哦、啊。我要加什么？加肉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你们如果在包子在开，就好像像这样子讲了就可以，那直接就可以啊，滚了过才放那个肉了。啊，如果是我们在家里不要这样麻烦，要我熟的就全部加进去老师，我的、啊、可是要我熟的。前奏你一我出来，就是前奏都不见了啊。前奏都不见掉了啊。OK， 现在呢啊，有人有看一下大家的问题先啊。OK， 收字哦，给他收字。这个六分钟是加卡，然后零度是收字。哦。啊，你们说他怎样的？我们通常在家里呢，我们是东西加完单去啊。如果是在家里平常做了，就是给到他冒烟了，我们就 set 20到25分钟了，然后时间到我们就打开。你们有关小火对吗？啊，我们有开到关小火到他不要这样多烟嘛。哦。啊。我们避他。啊，避他啦，要避他，当然不一样了哦，要避他哦。避可以啊。避可以。避他入味。避他入味啦。哦。OK， 所以讲食谱，老师这食谱是不一样啊、哦，都可以的啊、哦，都可以的，都可以的，都可以的，哦，看你在家里想要怎样做，用法很多，啊、真的千变万化，对了，千变万化。我们以前压那个鸡脚啊，直接压它一个，就像分钱啦，压它一个15分钟，哦，出来的时候鸡脚不烂的，但是你吃的时候是软的，哦，要去到完了，哦，去到完就对了哦。用最大火力去到完了、啊、那个水分要刚一定要盖过那个猪肉、那个、对，水分一定要够多，因为它会水分会少的嘛，对啊，如果你本来已经是少的，那可能就煮不到上面那一层面 了啊。当然了，在家里如果你们喜欢 wok 气的，喜欢这样子的方式的，都可以、啊、用老师这样的方式煮、哦、等一下不要放起来，三分钟过后你再把它开到零度啊，开到零度高温，焖那个大概是10多分钟。哦。啊，因为开零度它没有加上步骤，它不会讲很快干水的。零度它也是就那个空气出来了。OK。所以就是给它在里面焖煮些10分钟，来才把其他的东西放下去。对了。哦，是非常好，哇，很香哦，那个味道。啊。很香很香哦。真的。它是加水煮的。来，大家有问题呢，现在可以集上来哈。六分钟过后了，我们现在再把它再重开啊。OK， 我们再重开，因为它自动关机了嘛。OK， 时间到了，我们就重开。OK， 240度，然后我们再放一个。
大概一个七八分钟啊。OK。OK， 开到最晚。OK， 等一下啊，这个呢，我们先开小的先。OK， 因为这样子呢，有些啊，对，先开小的先，好、哦，然后我们才开零，慢慢的去开零，因为这样子的话呢，它的气没有不用跑那么多出来。哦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的气就会慢慢的去跑出来。或者是你们可以关了电源 ，OK， 先给它开哦。等一下它的烟没有跑那么多的时候，你慢慢去调到去零啊。因为你关这火的时候呢，你关了零的话，它的烟就没有那么多啊、哦。开了抽风啊 ，OK， 开了抽风机的啊、哦、，OK。这个呢，我们关了电呢，我们开去零的时候呢，它的红灯它就会掉。刚才老师的意思这样给它去走的，不要给它掉哦，不要给它掉。还要煮啊，还要煮哦哦，煮一个大概差不多是一个八分钟。哦 ，OK。OK， 那就是用另外一个煮法。另外一个煮法啦。OK， 海椒就是来。哦，海椒就是来。哦，海椒来煮。哦 ，OK， 给它一直去喷呐、啊。哦，还有这样的技巧哦。这是老师的私人的用法啊啊，这用法可以这样用啦。然后煮大概一个几分钟。哦，就是不要给它有压力的，现在是给它收着。收着，不要给它有压力，哦、有压力的。啊啊。因为你们给它收着是打开盖嘛。对。打开盖就稍微滚到很好像很烂了，很烂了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你现在把它开掉它，给它收着。哦。就不一样啊，刚才压了，它入味了，它软了，现在开盖就是给它收着。我、哦、还有盖就盖来收着的方式的哦。啊，又学到了吗？你们哈。这个又是一个新的做法哦。哦 ，OK， 只要确保它里面有水就可以了，是哈。不会溶底啊。OK。OK， 我们大概到七分，再调个七分钟啊。我们到一个三啊四分钟的时候，打开看看，然后把这个东西放进去，四分钟。OK。OK， 然后再加入一个三分钟，就把它。在四分钟，剩下三分钟，十来分钟罢了哈。啊，十多分钟罢了。大概如果你就开始煮到现在是应该是25分钟，OK。啊，如果你爆香的时候放煮肉啊，放糖就加进去，应该是25分钟。正式放进去煮是十多分钟。哦，其实是看个人的口感呐、啊，哦。看个人口感呐、啊。如果你想要吃起来呢，它更软的话呢，你一开始。就可以调时间长一点、哦、如果是这样子就刚刚好了、哦、这是看个人的喜爱的做法。那老师这样的做法呢，他就是以关着盖来收着的做法、哦、这个我都没有想到、哦、厉害、哦、果然是名厨师不一样、哦、你开了盖他收着的话呢，他的里面的材料就会烂 对吗？对对、啊、你盖着盖的时候他就会变成那个啊，你没有开盖子，它就不会滚的。当你把水上面滚下来嘛，哦，它就会是翻滚的，就是它，哦，原来还有这样子啊。等这个时间的时候，嗯、就煮一煮这个好料。哦，这个好料，今天我们这个是三文鱼头老师准备的哈、哦。三文鱼头啊，三文鱼头。三文鱼头用的时候稍微擦一点盐啊。哦，这边是擦了，涂了盐上去。涂了盐的。原来是哇，这个是三文鱼头。除了盐哈，很漂亮。对了，来，然后我们上去的时候，这样把这个三文鱼放进去，放进我们的牛头白厨神里面。哦，你看，整个鱼头都可以放下去，还有空位哦。还有可以放两只。哦，可以放两只啊、哦。那我们再盖上啊。打，打了一声。Okay, 我们点那个免六，按上声，点免六，点那个烤鱼了。OK， 那有图片给你看烤鱼啊？用烤鱼的功能 ，grill 的功能。Okay, 然后我们就用个200度，200度烤一个15个分钟，用200度啊，200度啊，三。然后大概我们烤到差不多到那个一半的时候，7-8分钟的时候，我们拿上来擦一点牛油。擦牛油哈？擦牛油。对，擦牛油。啊，擦牛油的用意是什么？就给它更加那个油。哦，油油的油香味更香。真的好了，它会自动转啊。这个厨神的好处是，它还可以把你
过旁边去也是可以哈，这里来放住，这里来放住也是可以。它可以，其实它是可以反回来反过去，它可以在里面炒东西的。但是今天我们的东西不需要在里面反哦，只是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会炒菜的一个 air fryer 升级版。炒东西你就把它移旁边去，它会吃翻滚，它有这个东西顶住。它里面呢，牛头牌的全身呢，它里面是全马唯一一个钢的 accessory， 看到吗？钢的内胆，钢的这个钢的 cover 哈、哦，连它这个里面的防护罩也是钢的，里面的风扇也是钢的。还有，还有个玻璃、啊，还有个钢化玻璃，它是有两层，所以在烤的时候呢，你不用担心你会烫到手。OK，、哦、看这个很快啊。OK。我下面去等它烤。在这边给他烤一下十五分钟先。我们看这个 ，OK， 它接下来的了，你把它打开，这边打开，哇，很漂亮哦！不用炸，这个颜色也漂亮啊，看到吗？哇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OK， 颜色很漂亮，看到吗？这手啊 ，OK， 我现在就放，看到很多字对吗？如果你要再要它再收这只 ，OK， 你再开火，打开来煮都可以的。或者该该放弃来煮给它收着 ，OK。哦，现在要给它收着，所以就是要开了盖，给它的气排出来。对了，现在给它收着，我们这样收。如果你盖回去也是可以，开到最晚。啊，对。Okay, 它如果是开盖就盖的话，它是水分会蒸发快一点。对了，嗯，都可以了。如果你盖住也是可以蒸发的。是是是是，没有这样快啦。没有就那么快，对，没错。如果现在给它收着，那就给它收一些。如果你要现在 Testman 讲这个就是 Testman 喜欢的味道啦，这样子暖暖的有口感啊，嗯，有口感的、啊、okay, 我喜欢吃更暖，如果更暖的话呢就要时间、嗯、刚才时间再加长一点就更加一个分钟去，现在不能拿就把关火先给它气排完先，开开开开的去再玩开开 OK 开了的电流到二号啊，到二号看到吗？到二号，我再闻一下，我要更暖一点的啊！不要煮给戴斯芬吃，我自己吃啊。安静的发言，对，对，然后闻一个大概，给他一个 ten minute 十分钟，好，给他十分钟。不要的话，打开火就再给它煮到一个十分钟。如果你要吃软的，一开始你就要煮它一个二十个分钟，不要开气的，直接让它一个二十分钟，二十个分钟就可以了，不用去调小火，再开大火。然后要收汁的时候，先打开看看那个汁够吗？如果汁收到够了，就不用再收汁了；不够，你就开零煮一个五分钟。明白没有、哦、这种安全又快又好用，而且它很快速，你看我才开一下子也是滚了、嗯、哦、啊、最重要的就是摆摊啊，对了，它受热均匀哦，它的温度大概240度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它火力很够用了，240度，一般市场上的都是230左右，哇，很香，真的真的很香很香，哎呦，会醉呀、啊，老师，会醉呀、啊，可以哦 ，very good， 好耶，好耶，哇，这个味道真的很香，老师。四分钟了吧？来，四分钟把它打开，看一下哦，还有四分钟的，直接打开，它就我都没有。直接打开呢，它就会停了，哦，它火力就会停了。牛油涂到表层，牛油涂到表层哈，给它更香哦。哇，老师，如果不要三文鱼头，三文鱼也是可以哦。可以，没有问题。看你个人喜爱哦。给它表层有那个牛油，要是不谈牛油的话，还可以用什么代替呢？嗯，牛油更好，牛油好用点啊，它比较香啊，它更香啊。不能用菜油的。哦，菜油也是可以啦哦，只是牛油它比较香一点。菜油有吗？
喂，小张哥，我看一下那个鱼片。如果你不要三文鱼，其他鱼也可以吗，老师？可以。政府没有规定哦。没有规定的。私人恩怨，政府不插手啊。哈哈哈哈。私人恩怨，我们在操嘞。私人恩怨的呀。你要涂多少，看个人的喜爱啊。给它捞到均匀了、啊，不要倒油。后面需要涂吗，老师？后面不需要。不需要啊，只是一点罢了啊。好，再开一次，再烤它。OK， 还有分钟，这个还有一分钟啊、哦！哇，香味真的，真的很香哦。OK， 好了，来，好了，就要泄气，泄气 ，OK，OK， 泄气啊。慢慢给它卸到零，不要一下子二转到零、哦、不然它气太多、哦、从二道转去一道，一道转去零。Okay, 又少了，又少了啦，又少了。这个气呢，其实呢，它是有一点余温，看到吗？啊，啊它是有余温的，当然你不要用手去摸那个头啦，它这个气呢，它是有余温，哦，它是有温度啦。当然你不要眼睛向上哦，因为它气是向上的。哦，你按的时候只是在旁边转就可以了。小心那个手啊，不要摸到那个盖啊。不要摸盖就可以了。哦 ，OK。但是你是那个吧，这个是。OK， 你注意一下，它没有什么气，然后掉完气了，就接下去的。等到红针掉下去，你的盖才能打开。对。哦。啊，没问题的。打。打。有了。因为呢，啊、一下子就可以打开了啊！没有气看啦，没有气了就可以打开了。哇，哇 ，OK， 我们放一些甜豆，豆啊不用浇水，放进去。OK， 我们待会再煮一下子。嗯，给它甜豆有点熟，就可以上油了，就可以上菜。这就够了，那边啊。嗯，哇，很香。所以刚才我们看到那个水分还很多，现在已经少了一半了。哦，剩下一点点哦。收水了。收水了哦。哇，老师，如果是做那个鸡胸啊，我突然间想到哦，哇，这样的方式来煮哦。嗯，鸡胸啊。啊。还有那个啊。鸡脚抽哦，哇，一流啊，真的是一流。因为尤其是啊，你用这种压力锅啊，什么时候要用到呢？你要煮很久时间的时候用到哦。比如今天你要撒那个粽子哦，粽仔啊，我们撒的那个粽子，平常呢我们要三个小时来去撒它。这个呢，我大概用个30分钟到45分钟就做好了。甚至不比如讲，今天我要包一个饭呢、啊，我忘记了，很迟回到家，我包一个饭2分钟就搞定了。哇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快速。你要在家里，你要焖这种啦，肉类啦，对吗？平常你要焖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的东西，我现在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所以你节省你最少2/3的时间哈、哦。平常你要一个钟，我大概用一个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。所以是非常非常快速，省你的时间，省你的 gas， 而且煮出来你看哈。它还漂，它的那个东西啊，才整个在那边的，不会烂到完，不会烂到完。它是很，其实很够软了的，但是它的材料没有烂到完啊。尤其压力锅的好处在这边，尤其是我们在外面吃那个我们吃的巴骨碟，老师对吧？巴骨碟，如果你是用压力锅来做的哈，哇，它又够松软，啊，材料还在那边，非常非常好吃哦。所以好处在这边。那牛头牌呢？牛头牌的锅啊，它是没有铁的，它是没有铁的。为什么能够过到电磁炉呢？这个就是牛头牌的技术哦。它是怎样的技术呢？它是以拉扯的技术产生磁性哦。它是好像那种钢啊，那种火箭啊，火箭拉扯的技术。这样拉扯的过程呢，它就会产生这个磁性啊。这个是啊比较高技术一点的东西，所以牛头牌的东西才那么贵。我没有用铁，但是我可以做得到这样的东西啊、哦。这个就不多讲了。
当然用的东西，首先第一个除了好用，好 ，OK， 一定要好用啦 ，OK。还有什么呢？讲求健康，讲求卫生，哦 ，OK。最重要的压力锅还要讲求安全，哦 ，OK。OK， 我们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我就把这个食材来看一下哦，我们的食材不用关火，不用关火哦。Jenny Lee 讲这气压锅很好用，谢谢你的支持哈 ，Jenny Lee。来 ，OK， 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压力锅今天的优惠哈，也是很优惠给大家的，所以有兴趣的也不要错过这个机会，因为在我们年终哈，我们才有这样的优惠给大家哈，所以有兴趣的千万不要错过哈，千万不要错过了。那今天呢有什么优惠给大家呢？今天来的人哈，今天来的人给什么东西你们呢？来。厨神在烤制的这个三文鱼，你在里面烤三文鱼给他自己烤、哦、有时你在家里烤腰果啦等等的花生啊，你都不需要去油放油下去，你要烤 popcorn 啊，还是你要烤 nugget 啦、啊、什么的、哦、家里你有小孩子、哦、想要有、炒你我要吃 nugget 啦，我要吃薯条啦，哎呦，如果是你在家里又要拿油去炸它，那油炸了又不懂放哪里，直接用厨神来帮你烤就可以了，不用放油、哦、所以是非常非常的方便的。这边可以看得到老师呢，他的伯格利呢，我们要给他放一点油，哦，放油，放油的那个效果是给他更轻哦，更轻，哦，对啊，这个我要稍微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可能有些人会好奇哈、哦、，OK， 这个呢不要跟压力锅一起放，不然等下他会黄到完是吗，老师哈、哦？对了。啊，给他点缀这个是哈，在家里哦，给他有一点青青绿绿在旁边这样子，哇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美。嗯，在家里给他放一点油，水滚了过后就丢晒下去，这样子呢，你的菜呢，哦，它的油就会保护在那菜的表层，你就不用担心它烧到那个会剥龙，对吗？哦。哇，真的厉害，一流厨师就是不一样的。我一看老师他撒菜啊，他放油下去，我就知道哦，一个老师有没有料，你看他怎样做你就知道了的、哦、我一看我就懂了，这个厨师是非常非常的很专业的一个厨师、哦、所以讲老师来呢不是时常有的、哦、下一场呢老师是下个拜六、哦、也是达到轮烧的下个拜六、哦、如果你们看啊，我有share给他 OK， 现在看得到老师就把字呢重新的这个字啊，是没有打欠的 啊，不要勾芡，是铺漏的那种精华了，精华膏状啊，哦，它的胶质，它的胶质没有打欠的啊，再煮个茶，汤汁，全部都是猪肉的胶质，它没有打欠。去压锅的好处就是把它的胶质和肉质压到出来，全部释放出来。放出来，然后那个漏字给它送软，哇，一流啊，这个真的、哦、所以用压力锅才能做到这样的效果啊。平常你是用那种包来煮来焖的话呢，你现在的猪脚已经烂到完了、哦、现在呢虽然你看它还是整块这样子的、啊、虽然还是整块这样子的、啊、其实你一剁下去、啊、它就烂白白了的，很烂很烂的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很烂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一擦就擦，轻轻啊，两个手指一插下去烂到完了，软白白了的、哦啊、是很软很软了的、啊、这个是要压力锅才能做到这样的效果、啊、好吧，一看就知道了、啊、平常如果你没有用压力锅来煮的话呢、啊、煮到不到这样的效果出来、啊、对，我关火了，不了，哇，这个漂亮哦，这个这淋下去哦，哇，流口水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哇哇，旺财走手，这个是老师先给你们的哈，新年哈，大家都要发财发大财哈，旺财走手第一道年菜先给大家啊，嗯，冷了就会脆，脆了一定脆了，嗯，这个是三文鱼哈、哦，本身呢三文鱼它本身也是有油脂来了。如果再加上这牛油了，它是会添加那个香味啊，这个是看个人喜爱了。
可以的，你在家里有时候你要烤三文鱼对吗？哎呦漂亮的不得了哦，好漂亮的不得了。 OK 这个把手哦， OK 还有厨神把手好、哦、厨神呢也是有把手的把手的、啊、有时候你要拿东西呢也是非常的方便，你要清洗哦，就是这一只把手是不是这样子打开、啊、那个打开了、哦OK， 就是把它放在这一个洞。按下面那边，下面有个按钮。啊，对吗 ？OK， 直接按下来，就可以把整个雷达拿起来。哦，这样子呢，你可以拿去洗啦什么的，也方便了哈。现在我们放上碟子，放上我们的这个碟子。哇，这个是已经是很大哦，这个哇，这刀工一流哦。哦，这个是那个青瓜，或者叫黄瓜，它是劈了过后才卷起来的，它是非常薄的。因为这边是有冷气的关系呢，它的、稍微有一点干了，不过还看得到呢，它是很薄的哦，一片锅这样子，所以讲它刀工很厉害哦，刀工很厉害哦。这样子烤就好料了。哦，这个叫什么名堂啊，老师？哇，这个。鱼肉龙门啊！鱼肉龙门，鱼肉那华语怎么翻译？鱼肉龙门哈，第二道哈，鱼肉龙门哦。OK。为什么叫鱼肉龙门？因为上文爷本身他生孩子的时候是在地流那个咸水，那在咸在在海嘛，他一定是在海里面，然后去到咸淡水里面，把它跳上去咸淡水里面，直接上到那个瀑布上面才是淡的。哦，我们才抓它上来。哦、啊、因为在海里是不能穿哦，方法晒方法等到生了那就老过后是才能把它抓上来，然后上面就是新的一袋出来嘛，你把它海抓完了没有新的一袋你就上来吃。哦，原来还有这样讲究的哦，所以哇真的是哇这个很贴切哦，这个生的时候在咸水的时候在淡水、啊、哦，它不来淡水就完全不会死，啊、完全不会走了。啊，鱼跃龙门哈，第二道真的很贴切哦，这个菜哈、哦。第三道我们正在煮着了这个汤哈、哦。哇，这个汤哇很香。看一下那个汤哦，哇，那个颜色真的金黄金黄的这个汤。金虫草炖鸡汤啊，金虫草。炖鸡汤，哇，真的金色的那个汤哦，金黄色的煲出来的汤，哇，这个真的是炖汤是一定要炖好那些料先，然后要下味道的时候就随缘，你喜欢下什么味道、啊嗯、先把本身的那个材质、先煮出它的本身的味道。如果你要吃到它不要下味道的，不要下盐的，不要下鸡粉，不要下的，那你一定要放一点那个干贝哦，多点干贝，因为干贝本身带鲜甜嘛。哦，如果你要本身的那味道有的，你的那种东西就要放多了。对了，要放多一点料。嗯、干贝很多、啊，要放到很足，好，放到很足。哦、对了，就有了，先拍照一下哈。哦，你拍了啊？等一下你先给我了，好。可以吗？啊。那可以吗？啊，可以，老师表演啊。哦 ，OK，OK，OK。来 ，OK, okay, okay.。Okay.对啊，猪肉啊，猪肉啊，来一剪就了，哇，看到吗？那个骨头也剪得到啊，靠锅软嘛，压力锅煮出来的，你看，哇，轻轻啊，轻轻的一个吻，看到吗？哇，你看这个猪肉。可以油应该离开哇 ，QQ 的看到吗？用压力锅再加这个牛头牌磨刀器磨过的剪刀，这个大骨剪不到吧？嗯，可以的哦。看到吃不到，努力大奖没关系哦。有老师的食谱啊，有老师的食谱。伦少带我们进来，我们要找伦少拿食谱吗？对 ，Jenny Lee 可以哈。OK， 可以啊。哇，骨肉分离哈。压出来的哇，骨肉分离看到吗？要压力锅煮出来才做到这样子哈、啊，肉跟骨分离哈、哦。嗯，漂亮。嗯。OK， 来了，现在来跟大家啊、先拜个早年先，来祝大家夫妇龙门哦，
祝大家虎虎龙门、啊、虎虎龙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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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新年快乐、啊、新年快乐，发大财，新年过年记得给红包啊，过年记得给你们发钱住啊大家一起发财 OK、啊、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，健康 啊, 啊保护健康要紧，健康很重要，真的啊，好啊，好、okay. 那呢我们的活动就在此结束。